好，来几位，看镜头啊，三二一，好看。咱俩走吧，走了走了，进去吧。我们也走吧。好。哎。江月现在这个阶段已经不会再去谈任何一场没有结果的恋爱了，你懂吗？徐总，不要把自己粉饰得完美无瑕。我呢，看出了你的危机感，但这危机感从哪儿来的，你应该比我更清楚。我以前不清楚，但我现在清楚了。现在我正式向你宣战。小朋友，你要说什么？赵总，那两个男人都对你心存幻想，这样真的好吗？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是，你能不能离嘉欣哥哥远一点？就连他车祸住院，你都不能放下工作来看他。在你的心里，工作永远都是第一位的吧？